特别紧张。我其实是第一次为国家打比赛，就是这种大型比赛是第一次。确实这回来嘛，为国家而打，但也是为自己而打，所以就自己就感觉尽力就我也没有对不起我自己或者对不起国家，我是这么觉得的。我刚开始还觉得没什么人，然后我想啊，反正郑钦文也不来了，估计也不会有什么就不会有什么人来看。但是结果后面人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感觉像是在中国打比赛一样，就像在家乡打比赛没什么区别了。到最后，我觉得怎么着也得对得起这回来的球迷吧，就这么多人为我加油。我觉得这个时候你再怎么不行，你也要拼，就拼到不行的时候，就我觉得没有什么让我去放弃的一个理由吧。联合杯给了我一个很好的平台，去跟这种顶尖高手去过招啊，或者是就是跟他们打比赛的这么一个机会。但至于后面来说，我只能说一步一步来，你还是做好自己该做，你把你自己位置放低一点，并不是说你赢了一场 Top 20的球员，你下一场就一定能赢另外一场球。我觉得这个的话是没有办法说的，所以我只能说放低，还是放低自己姿态，然后去拼他们就可以了。我其实不太想关注过多的社交媒体这些东西，因为我只是觉得就做好自己该做的就已经很难了，在某些方面已经非常困难了，所以我不太想这些东西，然后做好眼下，然后能做到多好，能走到多高就走到多高。